这处老宅子空置了快3年，邻里都说入夜后总能听见细碎的响动。我过来实地看一看具体情况，不想凭空听信流言。我是受屋主嘱托来整理遗留旧物的，没想到在这里遇到你。你也是听闻这里的怪事，特地过来探查的吗？没错，我不想用鬼怪之说解释一切，凡事都有源头，与其胡乱猜测，不如亲自进来找找产生异响的真实原因。我在这里待了半个时辰，确实听到过奇怪的声响。起初我也有些害怕，后来慢慢发现声似乎是从屋内传出来的。那我们一同进去查看吧，2个人相互照应也稳妥一些。你整理旧物的同时，也帮我留意一下异常的细节。好，我也想弄清楚到底是什么在作祟，总不能让好好的宅子一直被莫名的传闻笼罩。我们仔细一点排查每一处地方。客厅的家具虽然落了灰尘，但摆放的不算凌乱，不像是有人刻意捣乱，先排除人为恶意破坏的可能。你看这张桌子，上面有近期被触碰过的痕迹，灰尘厚薄不均匀，说明近期有人来过这间屋子，绝非只有我们令人。我也注意到了，痕迹很新，来人动作很轻，应该是不想被外人发现，这一点和邻里说的异响能对应上。客厅两侧分别是卧室和书房，怪异的声响断断续续，听起来方向并不固定。我们该先去哪个房间查看呢？先去书房，方才隐约听到的声响源头偏向那边，而且书房一般会存放书信、物件，更容易留下有用的线索。听你的安排，我跟着你过去。一路上我会留意墙壁、地面还有门窗的细节，不会放过任何一处反常的地方。书房房门没有上锁，推开门也没有卡顿，看来经常被人开合，这就更能确定有人频繁出入这里了。满墙的书籍摆放得整整齐齐，大部分都是文史类读物，看起来屋主生前是一位喜爱读书、性格沉静的人。书籍保存得很完好，没有受潮破损，说明这间屋子的密封性不错，也排除了风声穿过缝隙制造异响的可能。桌上还有未写完的字迹，笔墨都没有干涸太久，书写的人离开的时间应该并不长，线索距离我们很近。字迹潦草慌乱，不像是正常书写，更像是匆忙之下留下的只言片语，内容零散，暂时还解读不出完整信息。既然自己解读不通，那我们再听听之前的异响，会不会是屋内某个老旧物件松动、晃动之后发出的声音呢？我仔细听了片刻，声响不是单一的，时而清脆，时而沉闷，绝对不是单一物件松动能够产生的动静。屋顶的木梁看起来牢固结实，没有开裂或者晃动的迹象，房梁这边应该也不会是产生异响的源头。那我们检查地面，老旧房屋的木地板容易出现缝隙、松动、踩动或者风吹震动，都可能发出不一样的声响。大部分地板都很紧实，只有角落这几块木板踩上去有轻微的空响，这里的结构和别处明显不一样。果然有问题，这块木板下方应该是空的，这就解释了一部分沉闷的声响，大概率是下方空间传来的动静。缝隙太窄，看不到内部情况，我们现在也不能贸然撬开地板，万一破坏了现场，后续线索就更难寻找了。你说的没错，保持现场完整是首要的。我们先记录下这个位置，再继续排查屋内其他可疑的地方。除了地板异常，书架最顶层有几本书的位置明显偏移，看起来像是有人刻意挪动过，不是自然滑落的。书本重量不轻，单纯风吹不可能让它移位，必定是人为挪动。对方似乎想用书遮挡什么东西。遮挡的位置刚好在墙面拐角处，那里的墙壁颜色和周边略有差异，会不会墙内也藏着什么东西？敲击之后能听出虚实，这片墙壁内部是空的，结合地板下的空间，这间书房暗藏的折构远比表面复杂。贴着墙面能听到极其微弱的走动声，看来一直有人躲在这些隐秘空间里，
这就是怪异声响的真正来源。现在基本确定，传闻中的怪事都是人为制造的，对方躲在暗格之中，刻意制造动静，引来旁人注意。既然确定是人为所为，那对方的目的是什么？单纯想制造传闻，还是想借助传闻掩盖其他秘密呢？目前线索还不足以判断对方的目的，我们掌握的只有暗格、挪动的书籍和匆忙留下的字迹这几处痕迹。我把这张字迹纸张收好，务必保管好，不要沾染污渍或者弄破，每一处细节都可能成为解开整个谜团的关键，不能有半点疏忽。放心吧，我会妥善收好的。接下来我们要不要回到客厅，再重新检查一遍遗漏的细节？可以，客厅作为进出的必经之地，很容易被我们忽略细节，二次排查能避免漏掉重要的信息。走廊的墙面也很光滑，没有划痕和印记，来人行动十分小心，刻意隐藏自己的行踪和痕迹。门锁完好无损，没有被撬动的痕迹，说明出入这里的人拥有开门的方式，大概率和原屋主有所关联。窗户开关顺畅，窗沿也没有攀爬的痕迹，对方一直走正门进出，行事看似大胆，实则处处谨慎。院墙不高，但若想翻墙进出很容易留下痕迹，全程走正门也印证了对方对这座宅子十分熟悉。客厅所有区域都检查完毕，没有新的异常发现，现在所有疑点都集中在书房的隐秘暗格当中。我们暂时不要贸然触碰暗格，一旦打草惊蛇，躲在里面的人很可能彻底消失，线索也会就此中断。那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做？总不能一直守在这里，也需要外出收集一些关于原屋主的相关信息吧。我的想法和你一致，先暂时离开旧屋，去周边邻里打听原屋主的过往，了解宅子背后的故事。周边邻居在这里居住多年，肯定知道不少旧事，我们分开询问，还是一同前去打听消息呢？两人一同前去，一来可以相互补充问话内容，二来也能及时交流听到的信息，效率会更高一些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出发，先从离宅子最近的几户人家开始询问，一步步收集有用的线索。离开前再最后确认一遍，屋内没有被动过手脚。等我们打探完消息，再重新回来深入探查。这座看似普通的老宅子，竟然藏着这么多秘密，真好奇背后到底发生了怎样的故事。悬疑往往都藏在平淡的表象之下，越是看似寻常的地方，越容易被人忽略关键的真相。我没有把门关死，万一对方突然返回，我们也能从门缝观察到动静，做到有所防备。考虑得很周全，这样既不会暴露我们的防备，也能随时掌握屋内的动向，细节处理得很到位。前面这户人家离旧屋最近，平日里接触最多，我们先上前礼貌询问相关的情况吧。询问的时候语气尽量平和，不要引起对方的戒备，循序渐进地打听关于宅子和原屋主的事情。我明白，我们只是前来了解情况，并非追查什么。温和的态度才能让邻居愿意说出知晓的过往。这家院子里有人活动的声音，住户应该在家，现在上前询问时机刚刚好，不会扑空。邻里之间传了不少关于宅子异响的传闻，我们只是好奇真相，没有其他恶意，还请您不必在意。我们知道宅子空置很久了，也听说夜里有奇怪的声响，所以特地过来了解一下真实的情况。我们并非外来追查人员，只是单纯想要解开邻里之间流传的流言，让大家不再心生不安。我们不会耽误您太多时间，
简单问几句就离开。麻烦您帮忙解答一下我们心中的疑惑。整条街巷氛围都很平和，唯独那间旧屋被流言笼罩。解开谜团也能让这片区域恢复往日安稳。里面有人过来开门了，看来对方愿意和我们交谈，希望能从这里得到第一条有用的外部线索。等下交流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先从原屋主的性格、去向开始问起，逐步再聊到宅子出现的异常声响。我记住了，先了解屋主信息，再谈及怪事，谈话节奏会更加自然，不会显得突兀。我们在外问话的同时，也要留意旧屋方向的动静，防止屋内之人趁机溜走或者做出其他举动。我会分心留意那边的情况，两边兼顾，不会因为专注问话而忽略了屋内潜藏的人。做好双重防备就稳妥了。现在专心应对眼前的问话，争取收集到更多有价值的旧事信息。门栓已经拉开了，住户马上就要开门了。接下来我们就按照计划一步步询问想要了解的内容。接下来每一句对话都可以慢慢引导，不用急于求成，越是从容，越容易听到最真实的讲述。我会把握好谈话的节奏，认真记录对方说的每一句话，不错过任何和旧屋相关的细节。第一条外部线索即将到来，结合屋内发现的暗格与字字，很快就能拼凑出更多碎片化的真相。从踏入旧屋到现在，疑点一环扣一环，我也十分期待今天能从邻里口中得到新的突破口。谜团才刚刚拉开序幕，我们一步一个脚印探查下去，早晚能彻底揭开这座旧屋背后隐藏的所有秘密。